是樊瑶悄然入中年，人人都说樊美文。凡事天天有，贵在心放宽，与其烦着过，不如顺自然，笑对凡琐事，恬淡心自宽。舒心瑶夫妻本是前世缘，和也是缘，吵也是缘，一切顺其自然。人生在世，做自己想做的事，愁也一天，喜也一天，认真过好每一天，看开，想开，放开，一切自然舒坦。静心有罪也罢，行也罢，美文富也罢，穷也罢，苦也罢，乐也罢，爱就爱了，恨就免了鸡汤。美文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